店大分天倒霉瞬间。我操！哦呦，刚好拍到他扑街。后面那挂跑了！哎呦我操！翻车上了！给你把你们叫过来开会呢，现在需要维护。大风天千万不要在那椰子树底下，椰子树砸到头哦，那个是特效的，主要我们是科普安全知识，那些都是假的剧情安排的，这时候讲了肯定说一个椰子掉脑袋不可能，主要是给大家科普安全的知识。大风天哦，记得一定要。我来了，我又走了。